晚上9点钟，让我们一起来看世界。大家好，我是彭俊。今天一开始，我们先带来关心到以哈冲突的最新进度。我们说，哈马斯攻击以色列哦，当然点燃了以色列犹太人的报复心，但同时或许也炸出了以色列不想对外言说的秘密。什么秘密呢？就跟核武有关。因为现在《纽约时报》报道说，哈马斯在10月7号这一天攻击以色列的时候呢，似乎也炸出了疑似波及到核武基地。这件事情是怎么样发生呢？其实在10月7号这一天，他们以色列的中部军事基地叫做斯多特米哈，这个地方呢是遭到了其中一枚的火箭弹击中，而且这个火箭弹呢是击中到基地旁边的森林，结果引发了森林大火，火势一路蔓延，差一点就烧到了这个军事基地。而且这个军事基地有非常敏感，因为外传里头部署了很多可携带的核弹头的飞弹，所以说这个武器专家就说，目前出估这个武器的基地里头有大概是25到50枚可以携带核弹头的耶利哥飞弹，如果真的火势蔓延到这个基地的话，恐怕非同小可。而现在大家也想搞清说，过去以色列针对被问到说，你们到底有没有核武呢？这件事情他们是一直保持一个非常模糊的态度。而这一次的攻击事件，或许也炸出了大家很好奇的问题。而且有消息人士还有美国官员的数据就显示，其实以色列至少拥有一些少量的核武器。不过现在包括以色列的官方也被问到这个问题，他们也是没有否认，也没有一个承认，相对暧昧的态度。但是以现在以色列的这个最新攻击进度来说，南加萨还是他们主要的攻击目标，尤其以色列军队包围了南方的大城叫做甘尤尼斯，甚至以色列也说了，他们发动了地面战以来最激烈的战斗。而哈马斯也表示说，自己打伤了8名的以色列军队军人，甚至摧毁了24辆的军车。而美国还是希望说，以色列可以稍微克制一点点，尽量减少平民的伤亡，但真的有办法办到吗？不过我们说，这个攻击行动，擒贼要先擒王。以色列说，他们就快要抓到哈马斯的领袖，叫做辛瓦，因为现在针对他的住处已经进行包围。处处和哈马斯爆发巷战，以色列军队同时找到更多哈马斯重装武器。This video shows a weapons cache, including hundreds of missiles, rocket launchers, and explosives stockpiled near a school and a clinic in northern Gaza. 以军进攻马不停蹄，过去一天就在整个加萨袭击了250处目标。甚至传出以军已经突破哈马斯在南部大城甘尤尼斯的防线，而且现在正全力追捕哈马斯的最高领袖辛瓦。This is the Israeli Prime Minister claims that Israeli forces have surrounded Sinwar's home. He is, of course, the leader of Hamas in Gaza, but there's no indication as of yet that Sinwar is actually there. 那么辛瓦人在哪？以色列有官员说，没意外就是在逃。以军则说，他应该躲在当地地道。而总理纳坦雅胡大喊，抓到辛瓦只是迟早的事。We will come to you.With an endless number of rockets. 曾被以色列关了20多年的辛瓦，2011在一次换囚中被释放，重回哈马斯政坛，当上领袖，满怀报复以色列的心。然而，哈马斯10月7号入侵以色列，带回的人质中不少人还传出遭到侵犯。Shamati, וגם אתם שמעתם על התעללות מינית.纳坦雅胡呼吁国际社会谴责哈马斯行为，随着在加萨的军事行动扩大，以色列军方强调，每过一分钟，哈马斯手中的人质就越危险，因此再度誓言要赶紧把所有人带回家。TVBS新闻报道。所以我们持续来盘点现在以色列的军队动作，包括之前我们不暂提到的这个北部大城，是在之前很多很猛烈的攻击的所在地方，但现在除了北部地区，南部的甘尤尼斯也是我们一再提到南部这个加萨地区南部非常重要的一个大城市，也被以色列军队包围，尤其呢跟哈马斯武装分支卡萨姆旅交火，他们也说这是交战当中最激烈的一天。而且也因为这么猛烈的交战呢，其实现在双方都表示说，整个加萨地区的公共秩序
几乎是一个崩毁状态，因为在这个加萨地区，如果你总数算起的话，至少是有190万人无家可归。主要在之前哦，主要的打击的力道都放在北部，但现在一到南部的话，南部在之前已经有非常多由北往南逃的难民，现在呢也遭到波及。而以色列军队的南部总司令他就说了，其实，在停火协议破局以来哦，目前他们对加萨地区采取最大规模的地面攻击。美国官员说，其实目前看起来，这样比较高强度的打击动作还要持续下去，尤其是加萨南部地区的战事已经迈向了新阶段。这种高强度的行动，因为以目前以色列的军队的相关人力还有这个武器的盘点来说，还能维持这种高强度的行动，而且恐怕会持续到2024年1月。但是，其实现在在加萨地区面临到是非常严重的人道危机，而且在当地地面战的行动也都是非常的猛烈跟剧烈。现在传出哦，这个巴勒斯坦伊斯兰圣战组织也加入了巷战反击的行列。从巷道窜出，拿火箭弹攻击巴勒斯坦伊斯兰圣战组织，加入城市巷战，瞄准以军。但眼前武装成员个个身穿便服，可想而知，一旦收起武器，跟平民也没什么差别。同一时间，以色列宣布对加萨的地面战进入第三阶段，开始有大批士兵在海滩行走，远处海上也有火力支援。以色列参谋总长在开战后第60天说，已经包围南部大城甘尤尼斯。New satellite images show dozens of Israel's armored vehicles near the main road heading to southern Gaza's biggest city, Khan Yunis. 一栋被列为哈马斯据点的建筑又在以色列空袭下灰飞烟灭，还有记者在南部直击交火瞬间。According to a journalist who filmed this video, IDF troops moving south fired on civilians and journalists. Airstrikes have been seen near the city. Chaos as the wounded are rushed to the hospital.And the dead are counted. 当地医院因此人满为患，伤者多到得躺在地上流血哀嚎，还有男子难过掉泪。We are facing a huge problem, this doctor in Khan Yunis says. God forbid if we get more patients, there's no space for them at all.世界卫生组织驻加萨代表说，加萨当前局势每小时都在恶化。以色列一方面要南加萨民众逃到其他地方，却在空投传单上交代不清。Now Israel claims it's trying to ease all of those fears by dropping leaflets like what you're looking at on your screen with that QR code that directs people where to go to the safe areas.指印上 QR 码要民众自行开启地图，但当地缺乏网路，根本难以扫描。对于平民死伤，以色列国防军发言人惹出失言风波。他搬出城市战、反恐战死伤比率算法，认为每杀一名哈马斯会有2名平民陪葬的比例很正常。If you compare though that ratio to any other conflict in urban terrain between a military and a terrorist.Organization using civilians as their human shield and embedded in the civilian population, you will find that that ratio is tremendous, tremendously positive. 他随后坦言发言失当，而关于哈马斯10月7号的攻击，又有更多内幕曝光，传出有股票交易员疑似早就知情，在攻击前异常大卖空。And so they found this unusual.Short selling activity, not in one place, but in multiple places, including a popular ETF, the MSCI Israel ETF, that's essentially a way to bet on Israel's economy, as well as options trading and dozens of Israeli companies that trade in Tel Aviv.当时一场做空的行为远超出2019的新冠肺炎、2014的以巴战争，还有2008的金融危机。They actually found that on October 2nd, 5 days before the terror attacks, that there was more short selling activity against Israel than in 99.5% of all days since 2009. 99.5%.其实到现在，以色列还是不安全，因为哈马斯又朝台拉维夫发射火箭。
尽管以色列启动铁穹防御，却还是有监视器拍到弹片坠地，当时有民众路过差点被波及。另外，以色列控诉哈马斯性侵妇女，由于联合国反应冷淡，以色列特别公布人证。还说许多遗体不论男女都被刻意朝私处开枪，相关的案例非常多。Iran-backed proxy groups actually have now launched 76 attacks on U.S. and coalition forces in Iraq and Syria since October 17th.由伊朗撑腰的也门叛军也持续作乱，最近甚至将扣押的银河领袖号货轮当成观光景点。红海地区的海上贸易持续因为这场战争亮起红灯。铁新闻综合报道。好，那网友包括威廉谢拉还有 David Lu 都提到了人质的问题。的确哦，其实在之前停火协议非常重要的一个部分就是要交换人质，但现在其实哦，在之前讨论说第七波的人质交换的行动当中就是破局的关键。为什么呢？现在在网络上包括是社群平台上的用户就说了，哈马斯跟以色列谈判的时候，他们提出释放，因为之前说要放10个活人，但是呢，哈马斯提出说要7+3，7名的活人加3名的遗体，这个样子的交易方式呢，被以色列坚定拒绝，也造成了这一次停火协议会破局的原因之一。还有呢，之前大家也提到说，其实以色列军队想要发动水淹攻势，虽然目前这样的说法还没有被官方证实，但网络上已经有这种说法传出来了，要抽取海水灌入哈马斯的地道，甚至哦，还有其他的用户也说，其实哈马斯做过最愚蠢的事，就在直播当中承认说隧道里头没有平民。当然，这都是社群平台上单一用户的言论，还需要官方来进行证实。不过，为什么会采取这个水淹地道的方式？除了本身哈马斯它的地道非常具有这个战略的优势之外，还有一个原因就是这个了。在10月7号，当时哈马斯攻击以色列所发动的行动，他们叫做阿克萨洪水行动。正因为这个名字的缘由呢，以色列这方面就说了，既然哈马斯你想要洪水的话，自然就会得到，用这个名字去反映接下来他们可能采取的进一步攻势。当然，到底会不会采取这样的方式，恐怕还需要时间来评估。不过我们说回人质哦，其实哈马斯现在手上到底还有多少人质呢？以目前的数据来看，是138名。但是其实最焦急的还是以色列，这是人质的相关家属，他们对于政府非常不满，他们认为说这个以色列军队、以色列政府只是狂轰滥炸这些加萨地区，完全没有办法，而且完全没有这个企图要把人质带回来的任何一点怜悯的心态。所以说针对这件事情已经让以色列的平民非常不满，甚至哦也造成了民怨炸锅。但是这样真的有办法撼动总理纳坦雅胡的声浪还有他的位置吗？专家说其实还是非常难。这段录音是刚刚获释的以色列人质在面对以色列总理纳坦雅胡时火药味浓厚的对话内容，他还要求政府赶快救人。根据以色列媒体报道，刚获释的人质加上人质家属和以色列战时内阁开会，现场气氛剑拔弩张，许多家主痛批以军猛力轰炸加萨，可能连带他们的亲人一起陪葬。以色列民众更质疑政府把战争、政治和彻底消灭哈马斯摆在第一，罔顾哈马斯手里还有138名人质的安危。This is the end of Netanyahu's career as a politician. It's hard to build trust again in a government that failed like this. 虽然民怨炸锅，但专家却认为纳坦雅胡不太可能赔上总理大位。First and foremost, of course, he is still the prime minister. Secondly, Netanyahu has a very strong coalition, 64 members of Knesset.All of them, in one way or another, terrified of another round of election. 然而，以色列的最大靠山美国态度恐怕也开始转变。We cannot have a repeat of what happened in the north and the south in terms of
harm being done to civilians, and also making sure that humanitarian assistance is getting to people who need it. 原本以色列有意结束战争后在加萨设立缓冲区，防止再度遭到攻击，但美国国务院跳出来反对以色列缩小巴勒斯坦飞地的提议，违反美国长久以来的以巴立场。 TVBS 新闻综合报道。除了加萨地区面临炮火激战之外呢，在俄乌战争的战场上，这个乌克兰的阿夫迪夫卡也出现了巷战的局面，而且俄罗斯也几乎用一些航空飞弹来进行地毯式的轰炸。尤其呢，俄乌两军在这个阿夫迪夫卡现在是俄乌战争可以说是交锋最激烈的地方哦。俄罗斯的这个特种兵是怎么做地毯式轰炸？除了有这个远程的火箭弹之外，也使用上了航空炸弹。但是乌克兰的军队是怎么做的呢？他们是只用这个侦察无人机来进行反制，而且跟着红外线的系统定位，还有进行跟尖打击。尤其这个阿夫迪夫卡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个据点哦，当中有这个焦化工厂，可以说是这个城市的一个非常重要的地方，里头有非常多的建物，还有呢通道也非常复杂。这个乌克兰军队就把它改建成一个堡垒，当做一个守备据点，但是呢也被俄罗斯军队频频的要进行突破。除了用两面包抄的手法呢，切断的补给，再发动总攻，也进行了非常多的军事行动。不过现在整个战事对乌克兰来说的确相对来说比较弱势一点点哦，尤其是乌克兰军队的第三突击旅遭到了俄罗斯的炮火攻击，甚至坦克也出现了故障情况。致命飞弹呼啸而过，接着就在乌军第三突击旅藏身的战壕旁边爆炸。Чикаго, у нас трохи проблемно, блядь, із держанням секторів, потому що прямо наш сектор окопів работає, блядь, якась залупа. 这里是位在乌克兰东部巴赫姆特南边约14公里远的安德里伊夫卡，将近三个月前才被乌军成功收复。在俄军猛烈火力下，别说要继续突围，就连要避开俄军无人机监视都有困难。FPV, мужики, FPV. 屋漏偏逢连夜雨，好不容易挥掉无人机。要撤离时，乌军装甲车却又被炸毁，赶来增援的 M4 装甲车，甚至还在半路抛锚。同样在巴赫姆特附近，近期在阿夫迪夫卡城镇取得进展的俄军持续密集轰炸，不让乌军有喘息空间。Є інформація, що дійсно в районі Донецька накопичуються ще засоби і сили для третьої хвилі. Зі свого боку ми теж. Танкові рви, щоб танкам було важче проїхати, погано видно, але тут ще так само використовуються зуби Суровікіна. 驻扎在阿夫迪夫卡的乌军第五十九旅表示，目前正死守南部方向，避免遭突围。їхали прямо уралами, танками, БТРами, дуже велика колона йшла. Ось ви бачите, пройшла лінія і воно посадка. І вони через неї не йшли до нас прямо, ну, в лобову їх тупо. 俄军持大量军备而来，但在取得战果前，不是先被乌军毁掉，就是看到苗头不对，丢了军备先跑。ні одна коробочка до своєї цілі не достигла. Всі інші коробочки, коли вже всього всі порозривалися, попідривалися, то одні просто кидали техніку і тікали пішим ходом, що яка техніка потім добивалася дронами, скидами. 另外，俄军安置在附近的防空系统监测到乌军两架正要到顿内茨克驰援的苏二五战机，想发射炮弹打下来，却失败。尽管如此，不论是乌军还是俄军，至今还没能取得明显战果。比起乌俄双方，更焦急的恐怕还是西方各国。Which was a wake-up call, I think, to the West. Yes, I agree with you.曾登上2022年《Time》杂志封面的乌克兰武装部队总司令扎卢日内，近期就说战事陷入僵局。
General Nazarov's biggest fear is whether the West has the patience for what is turning out to be a much longer war. 日前接受 BBC 访问的前乌克兰参谋总长穆珍科直言，军方领导层应该自行评估战略行动是否符合现实，而不是听西方的论点。另外，他也提出军队五大改革方向，包括控制反攻时间点和迅速防御等等。更重要的是，停止等待改变战局的武器，因为乌克兰不一定能充分利用。The importance of F-16 is that I believe that help us to change situation. The problem, however, is that Ukraine needs those F-16s now, not in spring of next year when they're due to arrive. CNN 还报道，俄罗斯总统普京已经下令再将军队规模扩大15%，相当增加170,000兵力。前乌克兰参谋总长穆珍科也说，乌军此时应该采取战略积极防御，建立强大和训练有素的预备役部队，制定迅速防御的计划。Equipment is what Ukraine desperately needs. Artillery pieces, ammunition, long-range missile systems, specifically attackers, drones, electronic warfare, and air defense systems. 随着战事进入第二个冬天，基础设施供暖供电能力有限情况下，如何继续鼓舞乌克兰民众保有信心度过战时艰困期，也是乌克兰政府挑战之一。TVBS 新闻综合报道。没有错，在俄乌战事当中，其实乌克兰现在来说还是相对来说趋于弱势。怎么说？我们先来看到的是《华盛顿邮报》的报道，他们说乌克兰在六月份的时候的反攻计划，原本是要造美军建议的方向走，但没有想到在第四天的时候就改变战术了，而且呢，目的是要试图减少乌克兰军人的牺牲，也无视于美军的顾问建议，而也引发了相关指导单位的不满哦。尤其美国的指挥部是希望说，你把兵力集中在扎波罗热这个地方，但是呢，在乌克兰军队的总司令认为说，为了要减少相关人员的损失，坚持兵分三路来进行推进，但是结果。或是在夏季反攻的时候，其实并没有太多的成果出现，主要还是俄罗斯已经占有这个地势上的优势，已经站在高地上了。尤其呢，这个反坦克的飞弹也对乌克兰的军队发动猛攻，也造成乌克兰的坦克受伤惨重，可以说是几乎团灭，基本上损失是非常大的。而在战事上的失利呢，其实也反映在了国内这个乌克兰总统泽伦斯基的民调上，尤其以民调来看的话，泽连斯基的支持度来到了80%，而扎卢兹尼，而且他们军事的头头的民调呢，则是有95%，具有很明显的优势情况。所以说，现在传出哦，这个泽连斯基是非常担心遭到了架空，频频的来干涉军方，很担心他们在当中培养所谓的。这个反动势力，但其实以整个俄乌战事来说，对乌克兰来讲，他们最需要的是什么？除了刚刚在新闻当中看到这个军事武器 F-16 之外呢，现在金钱的援助也几乎快要没有了。乌克兰东部卢甘斯克的茂密森林，处处都是杀机。乌军坦克完美隐身其中，随时给敌人致命一击。С поправкою на вітер у цьому допомагають планшети зі спеціальними програмами. Планшет загружает метео, которое здесь в області, и все. Потом вводим координаты, планшет сам рассчитывает прицел, угол. 驻扎于此的是乌克兰第100国土防卫旅。士兵说，这座森林跟他们家乡的景色十分相似，因此作战起来更如鱼得水。Дуже схожий на волинський лісей. Танкісти прикривають нашу піхоту на складній ділянці фронту під Лиманом. Саме туди росіяни намагаються відтіснити наші сили. Вже другий день поспіль.不让俄军有任何机会补足战力，乌军还用无人机炸毁一座在卢甘斯克二战区的储油槽。在其他战线，乌军一边又开着西方军援的豹一坦克加强攻势。набагато краще система управління вогнем, набагато краще балістичний обчислювач, набагато краще, точніше стріляє пушка. Вона може вражати цілі на більше відстані, ніж радянські зразки з озброєння, і в неї стоїть дуже гарний тепловізійний приціл.які дозволяє вражати цілі як вдень, так і вночі.
但到明年耶诞节还会不会有这些武器？希望恐怕相当渺茫。美国管理与预算局致函国会，措辞严厉，警告如果不在年底通过拜登政府要求批准的1060亿美元补充预算，将无法提供军事和经济援助，让乌克兰继续战斗。The White House can provide all the justification, all the accountability measures, and there are just some Republicans who just on principle don't want to spend more U.S. dollars to aid Ukraine. 经济学人分析认为，这要端看美国明年大选结果，不能排除美国会完全停止乌克兰军援，而作为美国盟友的欧洲该为此做好准备。The first step to achieve this is to involve Ukraine.In the consultation process of the industrial strategy, this should lead to integrating Ukraine in some of our defense programs.经济学人也直言，现在欧洲缺乏战略眼光，给了俄罗斯总统普京一些胜算，俄罗斯首度出现能打赢战争的迹象。光近期欧盟承诺要给乌克兰的500亿欧元，也因为欧盟内部还瞧不拢受到阻碍。Keeping the channels of communication is vital because if we block the channels of communication, then we basically give up the hope for peace. 但比起盟国，乌克兰因为选举快到，内部分歧逐渐扩大。美国前普利兹奖记者赫什甚至爆料，乌军总司令扎茹日尼、布甩总统泽伦斯基已经先和俄军参谋总长格拉西莫夫谈判停火，条件是乌克兰能加入北约，俄罗斯则能保留克里米亚和目前的占领区。还传出泽伦斯基被告知，不论他是否反对，和谈都会继续下去。Для того чтобы политический процесс начинать, нужны двое.Как и в танго. Но ребята с той стороны, они танцуют не танго, а брейк-данс.此时正在参观大型武器博览会的俄罗斯总统普京还传出拒绝按下只是仿造的核武启动按钮，似乎也透露有意争取第六度连任的普京此刻倾向和谈。经济学人指出，普京恐怕宁愿让大批军队伤亡和顶着战争罪名声，也要和乌克兰耗下去。与此同时，俄罗斯海军传出第14军副司令扎瓦茨基误踩自家军队埋下的地雷，不幸身亡。面对国内外政治风暴，对前线的乌军来说，先消灭眼前敌人最重要。回到战壕里，毛茸茸又能帮忙抓老鼠的可爱小猫是他们在战场上的唯一慰藉。士兵也希望战后能带着这些战猫享受等待很久的和平生活。 TVBS 新闻综合报道。所以这两位领导人到底是谁才能笑到最后呢？目前看起来的话，普京俄罗斯总统基本上赢面似乎是比较大的，尤其信心也跟着大增。主要在这个这么长的俄乌战事当中，他已经学习了如何规避西方的制裁，而且目前来说石油的收入也跟着反弹，再加上之前瓦格纳的兵变现在已经慢慢的被世人所淡忘，所以说目前看起来的话，其实他的信心指数似乎有慢慢的往上升当中，尤其从外交的战略还有呢出访的行动就可以看到，为了凸显他急迫的野心呢，他也会晤了这个沙乌地王储，主要讨论什么呢？石油还有俄乌战争甚至以哈战争的危机，也希望积极的开发北极地区，投资北方海路，希望呢可以来连接欧亚。而他也在星期三的时候到了我们刚刚说的这个阿拉伯联合大公国进行这个相关的访问哦，尤其这个出访非常特别，因为这也是在他今年3月遭到了国际法庭刑事法庭通缉之后，第三度访问非前苏联国家。俄罗斯总统普京罕见踏出国门，阿拉伯联合大公国特地盛大迎接，派出喷射机、骆驼骑兵，还有礼炮。这也是普京今年3月遭国际刑事法庭 ICC 通缉后第三度访问非前苏联国家。因为阿联酋不是 ICC 成员国，普京不怕被抓，得以高调出访。而他这次来就是要讨论能源合作、乌俄战争以及以巴冲突。他还说，俄罗斯和阿联之间的关系达到前所未有的高峰。ويسعدنا أن نواصل معكم تعزيز هذه العلاقات وتوسيع مجالات التعاون في مزيد من النمو.
والتطور خلال الفترة المقبلة. 乌克兰总统泽伦斯基则誓言要打到战胜为止。Як би не було складно, дійдемо до наших кордонів, до наших людей, до нашого миру, миру справедливого, миру вільного。G7 领袖也透过视讯和泽伦斯基讨论要如何加强西方对乌克兰的援助，但是战场前线的反攻显然正在熄火，而且美国共和党挡下了援乌预算，让泽伦斯基原定5号对美国参院的视讯演说临时取消。 Congress needs to pass supplemental funding for Ukraine while Congress, Republicans in Congress are willing to give Putin the greatest gift he could hope for and abandon our global leadership.Not just Ukraine, but beyond that. 美国财政部长耶伦警告，如果国会未能批准援乌预算的话，美国恐怕将得为乌克兰战败负起责任。尽管才有美国独立记者爆料，乌俄两边将领正在暗中进行和谈，但包括美国在内的西方国家台面上依旧力挺乌克兰。TVBS 新闻综合报道。再来我们来看到北韩哦，北韩的领导人金正恩呢是再度出带着他的女儿巡视北韩的空军机场，而从画面上来看，其实有些端倪可以看得出，似乎他的女儿有一些接班的意味，因为呢他们除了戴了同款的太阳眼镜之外，连外套也都是雷同款，而且从拍照的画面来看，这个金正恩也特意让他的女儿站在画面的中央。同款太阳眼镜和利落皮衣，北韩领导人金正恩巡视北韩空军机场，带着爱女金主爱拍拍照，引发揣测。金正恩의딸을지속부각시키는건역시이러한어려움속에서세속의지를과시하기위해다소서두르고있다는방증으로。南韩统一部高层认为金主爱近来亮相太频繁，很可能提前接棒。他19次公开现身，有16次是军事活动，而且金主爱都在画面 C 位，金正恩甚至退居爱女之后。후계자를만드는과정에서딸이조기등판에쓸수있다는겁니다특히군장성들이주애를향해거수경례를하고열병식에서중앙에앉아무릎꿇은장성들의설명을듣는모습들이이런가능성을뒷받침한다고설명했습니다金主爱被官媒形容为心爱的女儿，最明显的是北韩先前成功发射间谍卫星，官方庆祝活动上更直接吹捧为北韩新兴女将军。전체참가자들은경애하는김정은동지와사랑하는자제분을한자리에모시고据金正恩的胞妹金宇正，存在感却是大幅降低。今年年初，他和金正恩父女一起看球赛，明明也在现场，却被淡出镜头之外。김여정부부장이그오빠와그조카를돋보이게하고자신을낮추는막그런측면을봤을때아마그고도의백돌통을중심으로해서체제계속이끌겠다는그런의도가있는것으로분석합니다南韩前情报高层认为金正恩膝下无子，而北韩对接班人更重视血统而非性别。不过也有分析认为，金正恩28岁接班，金主爱年仅10岁，要接班还不是时候。他只是呈现亲子和谐的政治工具。TVBS 新闻综合报道。而在中国大陆的政坛上，其实也有不少的震撼消息。根据 Political 的报道呢，习近平正在进行史达林式的全面清洗，甚至呢秦刚也传出了死讯。怎么说呢？因为在6月25号的时候，当时秦刚大概只有这个就任部长只有短短的6个月，在北京会见了斯里兰卡还有越南的外交部长，甚至也见了俄罗斯的副外交部长。没有想到之后秦刚就被消失了，当中的关键在哪里呢？就是俄罗斯的副外交部上疑似向这个习近平告发，说这个秦刚还有一些火箭军的高级军官的亲属，把大陆的一些核机密透露给西方的情报机构，也才有后来的火箭军清洗事件，甚至呢李尚福的职务也因此被解除，甚至李尚福他的行踪目前还是未可知，而且。其实专家也点出说，会有这么多的相关被消失或是相关的丑闻传出来，关键可能是中国大陆的高层视人不清。在台湾问题上玩火，妄图以台制华，必将以失败告终。
各位朋友大家好，欢迎加入老汤瓦雷基，我是老汤。这是大陆国防部长李尚福最后一次出现在公开场合。8月29日在北京举行的中非和平与安全论坛上，李尚福更针对台湾问题发表措辞强硬的讲话。然而从此以后，李尚福就没有公开露面，甚至原定9月7日要出席的中越边境防务合作年度会议也由北京临时通知越南，由于李尚福身体不适的原因必须延期举行。这些不寻常的氛围开始在中南海政治圈传了开来，各种小道消息满天飞。有的传闻说李尚福因为操守问题遭到免职，也有一说是李尚福已经被软禁，正在接受纪检监察部门的调查。第一，李尚福未有缺席上周在越南的会议，第二，他是否真的正在接受调查？谢谢。我不了解你提到的情况。大陆官方一问三不知，然而吊诡的是，李尚福行踪成谜的消息最早却是从美国驻日本大使易曼纽的个人社交平台上公诸于世，这才让国际媒体发现，对哦，李尚福究竟怎么了？为什么堂堂一个副国级的国防部长会无声无息消失在世人眼前？因为对美国而言，李尚福是被列入制裁名单之内的解放军将领，尤其李尚福在担任中央军委装备发展部部长期间，曾经先后批准购买俄罗斯苏-35战机和 S-400 地对空飞弹系统，已经符合美国国务院以制裁反制美国敌人法案的规定。这也就是为什么美国军政界对李尚福的动向非常关注的原因。但是换个角度看，李尚福之所以能被习近平的第三个任期拔擢为国家领导高层之一，在于他确实也是解放军将领中罕见的具有重庆大学自动化学院研究生学位的专业型将领。虽然有这些学历并不表示李尚福就能轻易挤进中南海核心领导层，但是他的身家背景才是习近平更在意的关键。根据已经公开的资料显示，李尚福的父亲李少珠是不折不扣的老红军，军旅生涯期间先后参加过长征、抗日、国共内战和抗美援朝战役，并且担任过铁道兵副司令。按照大陆的说法，李尚福就是根红苗正的红二代，有学历又是开国功臣之后，党和国家不太可能会对这么优秀的人才视而不见。解放军内部形容李尚福就是又红又专的代表性人物之一，这里的红指的是李尚福具有无产阶级世界观，专则说明了他是具有专业知识和技能的军事干部。换句话说，李尚福就是中共中央认定的具有政治正确而且专业过强的军事人才。由他出任国防部长，解放军在强军发展和现代化建设的两大重点项目上应该会缴出一张令人满意的答卷。但是李尚福在部队中的历练却也为他的军旅生涯带来难以预料的风险，因为长期待在解放军西昌卫星发射基地，并且先后参与中国反卫星弹道飞弹的试射，而且成功发射中国第一个月球探测器，李尚福在航太事业上的亮眼表现也受到习近平的高度重视。在离开原单位之后，李尚福先后被拔擢担任过总装备部副部长、国防部副部长、解放军战略支援部队副司令兼参谋长，随后又接任中央军委装备及发展部部长，这样的履历符合习近平拔擢高阶军官的原则。然而就因为他曾经在装备及发展部待过，经手的专案不是机密性极高，就是涉入金额庞大的研发采购项目。面对庞大的利益引诱下，李尚福即便想要严守分际、独善其身，也在考验他是否有过人的胆识和定力，能对勾连甚深的利益团体坚决说不。加油！火箭军方队正向我们走来。何尝兼备全域设战，火箭军是战略威慑的核心力量，大国地位的战略支撑，维护国家安全的重要基石。在大陆见证70周年的阅兵典礼上，司仪对火箭军做出如上的讲述，显见习近平在他的建军蓝图上把火箭军定位在一个非常关键的位置上。但是就在今年6月间，火箭军的两位重要正副主官却都遭到免职，
当时就有消息传出，习近平已经着手整肃火箭军的腐败问题，而且把矛头对准曾任火箭军司令员的退休国防部长魏凤和。但是这样的肃清行动并没有压制住基层部队的反弹，认为纪检监察部门只不过是想走走过场，抓抓小虾米放走大金鱼，等到风声过去了，这些设有利害关系的高阶将领最后一定是高高举起轻轻放下，也逼得习近平必须在贪腐问题上做出决断，拿下李尚福才能平息基层官兵的怨气。但是光只办李尚福真的就够了吗？目前人在美国的前解放军中校参谋透露，恐怕难以服众，因为在李尚福之前的领导就是现任中央军委头号副主席张幼霞。习近平难道真能保证张幼霞任内就不存在这些贪腐吗？中央军委副主席张幼霞主持进衔仪式，佩戴了上将军衔肩章的五位军官向习近平敬礼。习近平会不会对张幼霞动手，其实说法不一。一方面，张幼霞的父亲张宗逊是中华人民共和国的开国上将之一，也是解放军中第二对上将父子档，而且张幼霞又是曾在中越战争中立下卓越军功的功臣之一，再加上有传闻指出张幼霞更是习近平的救命恩人，要不是他在2015年中央警卫局试图发动政变时率领38军拿下当时中央警卫局正副局长的话，也就没有今天的习近平。更何况军旅生涯超过半个世纪的张幼霞，在军中打下厚实的基础和人脉关系，在7名军委会成员中至少有3到4人是张幼霞培养出来的子弟兵，也不难看出笃信毛泽东枪杆子出政权理论的习近平对还没有完全掌握的军方系统是多么迫切想要扫除一切阻碍，包括这群有背景又有功勋的红二代。同志们好，同志们辛苦了。虽然眼下看来习近平依旧是握有实权的中央军委主席，然而从习近平这段时间以来对解放军内部的清洗来看，华盛顿邮报分析，这显示出中共中央内部其实还是山头林立，各为其主。尤其3个月来，外交和国防两大重要部门的首长分别落马，政府内部的现状可能比现在的情况还要糟。而且秦刚和李尚福也都是受到习近平拔擢上位的钦点人选，却没想到都栽在操守问题上，也不免让民间产生疑问：这究竟是国家领导人识人不清，亦或是资格审查部门没有好好把关，折损了国家主席的威信？好了，就到这里，我们下次见。看好中国大陆的内需市场，麦当劳要力拼每年加开1000家店。中国大陆麦当劳买双人套餐送袋袋猫窝，这款毛毡布材质的外带包底部附猫抓板，两侧还有洞口让猫咪探头，吸引大批猫咪掏钱买单。全球素食连锁龙头麦当劳看好中国内需爆发力，计划接下来每年都要在对岸新开1000家门市据点。对照其他外资加速撤离，麦当劳对中国投资不减反增。But McDonald's Chief Executive Chris KempchinskySaid Monday that he believed there was no better time to capture higher demand in what he called its fastest growing market. 瞄准疫后复苏力道，麦当劳持续扩张，全球分店数预计在2027年将从目前的41000多家提高至50000多家。尤其中国大陆已经增加到5500家门市，目标2028年冲刺至10000家。而对手肯德基必胜客的母公司百胜中国集团也宣布未来3年拓点目标，2026年门店力拼20000家，中国内需市场两大素食龙头兵家必争。McDonald's further said the business has generated sales growth of more than 30% since September 2019. A consortium led by state-supported conglomerate CITIC still has controlling ownership of the China business with a 52% stake.除了扩大拓点，麦当劳也宣布在中国大陆开发的手机 APP 将采用华为鸿蒙原生应用系统，成为全球第一家加入鸿蒙的大型餐饮集团。在美国处处围堵下，华为今年宣布要与 Android 生态系脱钩，现在有麦当劳助攻，渴望成为推展的一大动力。 TVBS 新闻综合报道。
TVBS 新闻直播回到 YouTube 频道了，提醒您每周一到周五的晚间7点到9点，由新话主播为各位新文化重点，记得一定要来参加直播。